谢远光哥哥，谢谢。来，我们一起给小鹿分享一波直播间了，好吗？谢谢格格，谢谢。没有24小时开播哟，没有24小时开播哟，只是我的时间点比较好啊。来，今天我们的开场舞是画心送给大家，我们没有分享直播间的，我们一起给鹿分享一下直播间了。点点赞哦，点赞不停，舞蹈不停。来，我们把画心打在公屏上，给大家跳一支画心。欢迎我们远光哥。来，我们把画心打在公屏上。看桃花开出怎样的结果。
画心送给大家，希望大家喜欢。哎，我的福袋呢？欢迎我们风楼哥哥，我的天哪，今天居然看见风楼哥哥了。谢谢我们远光哥，谢谢塔罗，谢谢所有给我赞榜的家人们，谢谢，欢迎大家哟。大家喜欢看小鹿跳舞的，我们一起点点关注不迷路了。再给大家发个福袋，谢谢七嫂，谢谢。我们可以给小鹿赞榜的，我们一起赞个榜喽。我们把助力人气票打满，大家有想看的舞蹈呢，我们也可以打在公屏上哦。福袋被我分割了，恭喜恭喜啊，恭喜中奖。来，再给大家跳个舞，我们喜欢看跳舞的一起给路点点关注啊。给大家跳一个恋人心送给大家。来，我们把恋人心打在公屏上，给大家跳一个恋人心哦。谢谢浅墨，谢谢。不会。
谢谢，感谢我们风楼哥，谢谢我们风楼哥放的浪漫花火，谢谢，谢谢我们风楼哥哥，感谢我们永光哥，谢谢唱巡游，谢谢七嫂，谢谢，欢迎新进来的朋友们哦。我们新进来的朋友们一起点点赞啊，点赞不停，舞蹈不停哦。谢谢小五子，谢谢，感谢小五子，谢谢虎年，谢谢赏心乐舞，赏心乐舞。这个切换有点响的耳朵。谢谢用户哥，谢谢，感谢用户哥。谢谢夸夸，谢谢我们新进来的朋友们一起点点赞哦，点赞不停，舞蹈不停啊。给大家跳一个浮生记送给大家，来，我们把浮生记打在公屏上，我们给小鹿一起分享一波直播间了。我们可以给小鹿带榜的，哦不对，我们可以给小鹿占榜的，我们一起给小鹿占个榜哦。怪我太单纯，现实太残酷，拼尽全力。
手，所以没问路。谢谢，感谢我们风楼哥哥，那个叫什么春天。谢谢我们风楼哥哥，好看，谢谢夸夸，谢谢，帅，又帅了，谢谢夸奖，谢谢。我们风楼哥哥的爱在春天，这个五加上衣服好好看，谢谢夸奖，谢谢，谢谢东林哥，谢谢，感谢给我赞榜的家人们，谢谢我们新进来的朋友们，一起点点赞好吗？点赞不停，我打不停哦，今晚一起点点赞了，点赞不停，我打不停啊！大家想看的舞蹈呢，我们可以打在公屏上哦。谢谢帅小伙，谢谢，我们可以给小楼占榜的，我们一起给小楼占个榜了，谢谢圆，谢谢，感谢圆，点赞哦，现在才1.3万的点赞了，我们一起点点赞了，点赞太小了，谢谢我们静静等待，谢谢，点赞太少了，是我跳的不好看吗？大家不乐意点赞，我们一起点点赞支持一下好不好？点赞不停，舞蹈不停啊，我们可以上人气票的，我们一起上上人气票了，我们每5万点赞都会给大家跳一支大家想看的舞蹈哦，我们一起点点赞哦。大家有想看的呢，我们也可以打公屏上啊，要是我会跳的话可以给大家跳哦，谢谢燕子香，谢谢，看呆了忘了点，都老员工了还会忘记点赞，没把我放心里啊，谢谢一刀仙，谢谢，感谢一刀仙，谢谢，啊，喂，你在说你自己，谢谢为你倾心，感谢为你倾心，来给大家跳一个美人鸣，天竺少女会跳吗？会呀，我们想看天竺少女吗？谢谢我们风楼哥哥，感谢我们微笑面对一切，谢谢，感谢燕十三，谢谢，谢谢燕十三的啤酒，谢谢，想看天竺少女，我们点赞到10万给你们跳天竺少女哦，10万点赞给大家跳天竺少女，现在给大家跳一个美人鸣送给大家，来我们把美人鸣打在公屏上，
年的作品太美了，谢谢夸奖哦。然后我们新进来的朋友们一起点点赞了，我们下次舞蹈在50000点赞哦。谢谢我们宁静致远，谢谢。这首歌叫《美能宁》啊。谢谢微笑面对，谢谢。对，这首歌叫《美能宁》哦。对，后面是真的月亮哦。然后我们没有给小的占榜的，我们可以占榜的，我们一人一个小心心帮小的一起占个榜了。谢谢小歪，谢谢。也喜欢这种歌，哪种歌呀？谢谢路人，谢谢，感谢路人。我们可以扔灯牌的，我们一起扔扔灯牌哦。新进来的朋友们一起点点赞啊！我们下周舞蹈在50000点赞哦。谢谢路人，谢谢。早饭了，还没有吃下午饭哦。欢迎五九哥哥。照你这么说，不行你就不用吃饭了。听这一首吧，这首好听。欢迎郑子凡，欢迎，点赞。我要的也不等。谢谢谢谢灯牌，谢谢。谢谢郑子凡的人气票，谢谢。我们每个人都有600张免费人气票，我们可以上人气票的帮人气票打满哦。咱新进来的朋友们一起点点赞哦。下次舞蹈呢在50000点赞。欢迎桃子，怎么千羽没有直播吗？谢谢地下的声，谢谢。不管怎么样看都好漂亮，进个团吧。谢谢浅墨，谢谢。欢迎为你亲近进团哦，欢迎入团，欢迎入团，谢谢郑子凡，谢谢。
谢王强，谢谢。然后我们现在是3.3万的点赞了，我们一起冲冲点赞喽！我们冲到5万点赞，给大家跳下次舞蹈。谢谢小杨，谢谢。你要恨。谢谢笨笨狗，谢谢。听歌识曲一下吧，我的音乐都是随机放的。小罗听这些 DJ 舞曲，我天天都放啊，没事都来看看啊，小罗天天都在听啊。推荐一下睫毛膏的牌子啊，都可以啊，没有推荐的，因为我目前也没有用到特别好用的，都还可以啊。谢谢，欢迎无期，谢谢王威艾龙，谢谢大眼睛，大家都是大眼睛啊，谢谢为你清静，谢谢。路过一下，看你看我这么辛苦加了一个粉丝团，谢谢了，谢谢，谢谢老板支持啊，谢谢老板辛苦了，这么捧场哦，算是老粉了，嗯。谢谢老板啊，谢谢老板，破费了，破费了。谢谢张家口，谢谢，感谢张家口。来，我们3.7万的点赞了，我们还有1.3万的点赞就到5万点赞喽，我们一起点点赞吧。大家5万点赞有想看的舞蹈可以告诉我啊。我们可以给小鹿占榜的，我们一起小星星占个榜了，一分也是爱哟。也是爱哟，一起帮小楼占个榜，凑个百人榜，现在是27个，谢谢爸爸，谢谢，感谢良辰，谢谢良辰美景，谢谢没有结局，谢谢，感谢没有结局。清晰，3.8万点赞喽！冲冲冲！来看美景啊！刚好良辰，刚好有美景。
谢子凡，谢谢谢谢子凡老板送的比心哦，谢谢谢谢，破大费了破大费了，这本来都路过的，咋都坐上我的榜一去了，完了完了，谢谢蝶恋花，谢谢感谢蝶恋花，还差我吗？下次舞蹈在50000点赞，我们还差10000点赞哦。新进来的朋友们一起点点赞哦。好的，再见。大家50000点赞有想看的舞蹈呢，可以告诉我啊。要是我会跳的话，可以给你跳哟。谢谢良辰，欢迎良辰。没事啊，有条件的就支持一下，没条件的你就点赞吧。点赞完毕呀、啊！嗯，上线了。嗯，欢迎阿彪，谢谢良辰，谢谢。欢迎云起，欢迎。不到位，抖哥不给点了哦，上线了是吧？小鹿的才艺三拳，才艺貌三拳，为江西靓妹点赞啊！你是广东的吗？喊女孩子叫靓妹呀、啊？谢谢，谢谢灯牌哟、哦，谢谢。来，我们4.4万点赞了，我们一起冲到50000点赞了，马上就50000点赞了。我看一下50000点赞给大家跳了什么。有的点抽筋了，那我脚跳抽筋了，我都得给你们跳，不然怎么能白费你的手抽筋呢？对不对？I'm sorry.
4.6万点赞了。谢谢赤诚，感谢翠竹，谢谢。谢谢玲玲贝，谢谢。来，我们还有3000点赞了。哎，想打个喷嚏没打出来。谢谢关注，谢谢。还差20000，呸，还差2000点赞哦，我们一起冲冲喽！哇，谁家闻到一股辣椒味？来，我们一起冲一下点赞，给大家开一支繁花送给大家。为花开那一面，就算来来回回送过有错过又擦肩，你的心
想看天竺少女的，我们一起冲点赞哦。嗯，天竺少女在那个十万点赞给大家跳。欢迎知秋，欢迎。谢谢一姐，谢谢。嗯，我在北京哦。谢谢蝶恋花，谢谢。好的，再见。谢谢蝶恋花，谢谢。谢谢我们知秋。感恩吹吹，谢谢。谢谢大哈哈，谢谢天天线宝宝，谢谢。前坐一坐啦，别怕后面哦，怕后面要挨打哟。欢迎四川网，欢迎。好像同城啊，你也在北京吗？
不要说那些借口啊，我不听这些借口。小气就小气，连个小心心都不舍得给我，讲这些借口。谢谢冻龄哥，谢谢，感谢我们冻龄哥，谢谢花落，谢谢，感谢花落儿。说的就是你，喝的是白开水啊，欢迎宝贝。谢谢奔驰，感谢收看人，谢谢我。哦，你又在 number one 呀、啊，再给我往前坐一坐，谢谢我们远观哥啊，了不起，我都那么神气，是不是？嗯，饮酒啊，这是白开水啊，这个杯子那么像酒杯吗？你们别吓我啊！谢谢怀念过去，谢谢。哦，远观哥好神气嘞！我，你在说我啊？我可是你的榜一，你在说我啊？谢谢怀念过去，谢谢。你居然说我，嘿嘿。谢谢谢谢，假如谢谢。进个团好好看。谢谢生，谢谢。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点赞哦，我们每5万点赞给大家跳一支舞啊！想看什么舞蹈的，我们点到10万点赞啊！不唱是什么？谢谢怀念过去，谢谢。叫兔羊，大萌芽也会大，快点小心打击。姐你小心心是不是便宜你了？关注啊，谢谢。只剩我一番深情徒留。欢迎后来。一行。今天好早就醒了。
100个人啊，100个小姐姐，你接得了吗？啊？一人送我一个小心心吗？你眼睛长得好看，谢谢夸奖哦。今天我还想着睡个懒觉，我7点多就醒了，没有小心心，所以没有欢迎。这话说的，谢谢我们用户哥，谢谢。好，那这个小心心的任务就交给你了，给我凑齐那个100个，要不同的人啊，就是100个人。发誓有一根，怎么了？欢迎勇，欢迎勇入坑。眼前有一根发丝啊，我看见了，家里有没有？这样可以看。PK 呢，不敢。你是来看我消化吗？一看你就天天有看我了。放个炮。小鹿就中午播一会儿，然后晚上是9点到11点。睡午觉，待会儿困的话可以睡一下午觉。谢谢九九的灯牌，谢谢九九的灯牌。大家想看看舞蹈吗？最近有什么比较火的音乐吗？好久没有编舞了，可以编编新舞蹈啊。欢迎我们阿光哥哥，欢迎你来跳舞了，我们下次舞蹈再8万点赞哦。
你们想看的吗？阿光哥今天迟到了。哎呀，刚刚忙了，还有随身小心没有放音的。哎呦，老打喷嚏，感冒了。嗯，也没有啊，又打喷嚏。谢谢浅浅，谢谢，感谢浅浅。仙女也会打喷嚏啊，仙女感冒了。其实好冷啊，不知道为什么室外的温度已经是十几度了，但是还是很冷。欢迎飘飘淡淡，欢迎电风扇吹的，你又知道啦，可能是吹的。这每天吹这么大的风吗？这娃，这小孩子，为了给大家跳好看的舞蹈，都吹感冒了。把两套军体全暖和了，那你来示范一下，好不好？你先给露露示范一下。白天比夜晚温暖啊，我晚上很凶吗？真好看，谢谢。见人欢乐我就嗯。颜值90+呀！哎呦，嘴巴真甜哦！我今天可早起来了，今天你们都睡懒觉了。你是鼻塞呀？我是鼻炎，是鼻炎，吹的，总是感觉很冷啊。风扇前面放个小太阳啊！我的天哪，那会没关系啊，都快夏天了。这样子很吓人的哦，那样子会容易引起火灾的，太吓人了，不行，小太阳有点危险。我有空调了，我开空调就不冷了。我快10点起床了，鼻炎塞管用，鹿再吃药了，再吃老中医给我开的药。谢谢一叶知秋，谢谢。身材好到爆啊！谢谢快乐，谢谢。来新进来的朋友们一起点点赞哦！欢迎晚哥，中午好啊！你们都起得好晚哦，我今天好早就上播了，都看不到人。本来今天我也想睡个懒觉，没想到没睡成，睡不着嘞。那个生物钟自然醒，醒了就躺在那里一动不动，主播哪个学校毕业的？我在北京舞蹈学院。古装就是好看，我这个是汉元素啊，汉元素。什么时候跳？下次舞蹈在那个8万点赞。白天佩奇呢？佩奇去上课。佩奇在学习。佩奇也很忙哦。现在在北京啊，是的，在咱们的大北京哦。你也学习吧，我当然也学习啊，我今天还有课呢，我今天还报了外教，下班都从你们学校过，咱俩借过。你知道我在北京哪个舞蹈学院呀？你不去远凹桥可惜了，凹桥。
好巧了，是什么呀？有茶叶的美女，好欢迎你哦！觉得小鹿跳的好看的，可以进个团支持一下。佩奇还挺忙，晚上陪你，白天上课。怕我学外语干嘛？你可能听错了，外教，外教不是外语，外教真是，叫什么呢？加餐了，加餐了，谢谢辛苦，谢谢，加餐了。我课外辅导课是一个道理啊，我们舞蹈的外教。对对对对，我们的追梦追寻欲梦很聪明啊，是的，就跟咱们很多人给孩子在外面，北京的女的太高冷了，那可能只对你高冷啊，那可能关系不到我，关系不到对你高冷，那陌生人对你高冷很正常啊。讲得挺搞笑，他不是北京的，我在北京啊，我在北京，关系不到位啊。扎心了，扎大心了，扎超大超大的心了。那没有那没有，谢谢大家对我这么高的评价哟。哎呦我的天哪，有点受宠若惊啊。小鹿今天怎么一下子温柔了？玉飞哥哥，你也觉得我今天好温柔呀？那你觉得这样温柔的我好吗？我昨天跟千羽喉咙喊哑了，一会儿贵妃醉酒吗？都可以啊，主播可以关注我吗？不可以。鸡皮疙瘩起来了，咦，说的我都害羞了，说的我都害羞了。欢迎风雨有你，欢迎你。谢乱了思绪，谢谢。大家也是这么觉得吗？那喊佩奇关下窗户，那一声吓到我了，真假的？我当时是很严肃的，也不是凶啊，只是很严肃啊，因为北京的窗风真的很大啊，会引起，因为他当时把我前面的东西都刮的差点倒掉了，然后我就很严肃的说了这么一句话，猛然间不适应，今天温柔的录屏了，留下证据了，我本来就是一个温柔的女孩子好不好，就是有时候为了直播效果啊，那你有点不惊吓，不用一本正经的解释，这有什么好解释的，凶就凶，温柔就温柔，这有啥的。真的是，谢谢小白，难不成你们都喜欢母老虎啊？我平时有那么凶吗？我平时不都是这样子吗？只是说话声音会稍微的提高一下那个分贝，怎么就那个了？怎么就不温柔了？这小妹妹厉害！我的天！哎呀，说的我都害羞了。秀。从没怎么看过，怎么凶的试一下，我怎么会无缘无故的凶呢？讲这话就要怼他们，
平时倒是不凶，但绝对不算温柔啊。真的吗？你说我不信。你又不是一直看着我的。我们远光哥、阿光哥出来说一说，还有玉飞哥说一说，平时我是什么样的？我是凶吗？凶凶我，今天就凶一下没事。我无缘无故生什么气？要养心啊，要养心。今天我怎么着？我今天受益匪浅，怎么没有 PK 呀、啊？要不要推荐一个给你？有好的主播可以推荐给我认识一下哦，最好人气高一点啊。要养心，养心比吃任何东西都管用。为什么林志颖不是说过一句话吗？就大家说他是不老男神，他说了一句话，心态好什么都好。经常在青天那边看你，你在那边看我才看我多久呀？也就看我打 PK 的样子。我还说你是我女朋友呢。哦，就养心很重要啊，就是如果生气，对别人生气都是对自己的惩罚，所以要做一个温柔的女孩子。欢迎虎公子，欢迎。咋的？咋就不温柔了？有谁在叫我干嘛？欢迎谁？谢谢弟弟，谢谢，感谢弟弟，谢谢我们弟弟送的亲吻，谢谢。白天羞答答，外加温柔，夜晚比较女性化。你是说我晚上发狂了是吗？这话讲的我晚上是疯了，给你发狂了。笑死！欢迎冰淇淋，欢迎你才发狂，别乱讲，别乱讲。Hello， 你好，听得见吗？为什么没有声音啊？喂，现在有了啊，现在有了。喂，哎，哎。Hello， 你好。我都看不全你。没关系，不用看全，我长得不好看，不用。你一定是颜值主播吧？我谢谢仪器哥，谢谢。我是一个声控主播。这样子吗？那要是我能赢你的话，给我们来一段声控。好的，你想听什么都没问题。哇哦！你我的天！嗯，我可以给你们跳个舞。好，跟我们还是想看跳舞的，平平他们看我都看腻了。行，来吧。那我们就这把哦。好的，小姐姐是哪里呀？我呀，我是南方的。啊，我就喜欢南方的小姐姐，特别的温柔，特别好，爱了。你好温柔，哎呦哎呦，我的天，太热情了，受不住了。一个人就好。好，那我闭幕了，拉个票啊。好的好的。哇，我好好羡慕声控主播哟，他们的声音变化多端，哎，就好像娶了100个老婆。需要歪着头看有这样子吗？好不好听啊？他刚刚说了一段御姐音啊，好好听哦，声控主播。我的天，咱们在座的哪位哥哥以后娶一个声控老婆吧，因为这样子就好像娶了100个老婆，因为你想要的感觉他都有。100个呀，多有意思。我那你行动吧，远光哥，今天把那个有对面三连胜的，去过去帮他过去。
给他那个，给他难忘的难忘的一场直播。谢谢我们远观哥的为你绽放，谢谢。好听的魂都没有了，不敢想啊！怎么能这么说呢？我们远观哥很厉害的，好不好？只要远观哥想要的，哎，分分钟，对不对？魂都没有了，笑死！对面是玩声控的，女孩子嘛，多好追，给点感动就可以了，支持你们，喜欢的就过去点个关注啊，手抖得厉害，抖得厉害更好。来，我们家一起众筹一下了，喜欢鹿的我们一起帮帮忙。不要被那个腿也抖啊！哎呦，你要笑死我吗？欢迎正太猛，欢迎我们都往前坐坐，给小鹿来个开门红。谢谢徐闯哦，欢迎徐闯，欢迎孤独的心，欢迎。来了呢，来了呢，没开麦抖是吗？来，大家手抖一下，手抖一下，帮小鹿压过去。欢迎辛达哥哥，欢迎！冲啦，冲啦！我们家来点分，谢谢我们正太猛，谢谢，感谢我们正太猛，谢谢。快，我们家快点！小鹿难得这么温柔，我们一起护一护了。待会儿要恶龙咆哮了，我还是老老实实坐在这里看你跳舞。啊！你要见死不救！欢迎遇见你，欢迎来了呢！谢谢我们侦探猛，谢谢，感谢我们阿光哥哥，谢谢我们远光哥哥。还有15秒了，完了！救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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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呐！啊！玉飞哥哥，你丢了！你怎么了？你是不是没有睡醒啊？居然丢外面了！谢谢我们远光哥哥，感谢我们泰蒙，谢谢我们阿光哥哥，谢谢我们玉飞哥哥，手真抖了，卡了一下。这个是心动了吗？掉了。哎，那我给你们跳个舞啊。好的，宝贝。哎呀，连到主播了，可是机会就很少，感觉连到舞蹈主播跳一个舞，蛮好看啊。嗯，原来就是我的。自从生活有了你，待会我跳，我待会跳舞，你是不是要用？说话，我说什么话呀？我不知道啊，就感觉好听的声音就是时不时来两句。好，给你们跳一个女儿情。好的好的，这女儿情可以啊。玉帝哥哥是吗？你说四大皆空，却紧闭双眼，不敢睁眼看我，还说什么四大皆空呢？要是你睁开眼睛看看我，我不相信你两眼空空。
不知道玉帝哥哥们满意吗？满意满意。哎，你们能不能给我们喊一声那个玉帝哥哥呀？玉帝哥哥，我的天哪！两眼空空，若是你睁开眼睛看看我，我不信你两眼空空。哎呦，我的天哪！太好听了！他们说我说我跟你学一学，然后他们说桃子别学了，到老都学不会啊。没有，你有这个声音就战胜了。那我撤了，小姐姐。好的，好的，拜拜，拜拜，谢谢放哥，谢谢，好不好听家人们？给你们争取到一句话。鸳鸯双好不好听哦？你是傻，我不行，我一点都不行哦。小鹿更好听，我真的不行啊，我只能跳舞啊。我这不太想回去，兄弟们有几个没有走的，怎么还组上团了？我真的不行啊，小鹿只能跳舞啊，小女子只是一个舞蹈主播啊，好漂亮，想跟你学舞蹈啊。看着我的视频临摹一下，都在呀、啊、哦吼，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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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新进来的朋友们，欢迎。你行的，我不行的，谢谢谢谢。我们灯牌黑的，我们一起点点灯牌了，家人们，谢谢谢谢。嗯，我是南方人啊，在北京。衣服怎么卖？有小鹿不卖衣服、哦。我是秀场直播，嗯，目前还没有那个涉及到带货。谢谢关注，好喜欢你的衣服，可以那个收一下同款，收一下同款。我是江西上饶的，在北京。谢谢甜心，谢谢，感谢甜心。脸更圆润了，说我胖啊，那我要减肥咯，我要减肥咯，都在说我胖。哎，怎么出去啊？昨天视频穿鞋了，不准穿鞋吗？自学的舞蹈吗？不是哦，那些都是我自己编的啊、哦。
怎么可能自学舞蹈呢？所有的东西都得需要专业的老师带你，你才能学好啊。当然也不枉一些，当然现在网络时代很发达啊，大家可以在手机上学习啊。对，现在网络比较发达。对，自学的情况下，前提是你有一个好的基础哦，不然会走很多没必要的歪路啊。谢谢传奇，谢谢，感谢传奇。家人们稍等我一下，我去浇个花，浇个花，你们斗火地主吧，你们斗火地主啊，我去浇个花。回来啦，大家打得怎么样？那么多副网站，我赢了，我会玩斗地主啊，很厉害的那种啊，我一般都超级加倍。花不多，看不出来，这你能看得出来，这你能看出来，那岂不是小路没有隐藏好？我可是以前很火的电影叫什么，以前很火的电影是那个叫啥来着，以前有个超火的电影，能讲吗？好像不能讲哦。发哥演的，也经常看发哥演的，很厉害哦。好了，停了停了，不打了不打了，我都回来了还都什么地主啊，是吧，炸弹啊。来，我们一起点点赞了，家人们点点赞了，给陆叔叔点点赞了，我们现在点赞是7.3万哦，我们一起冲冲点赞哦，请大家听一首好歌，周星驰的。嗯，周星驰最经典的是那个《长江七号》，还有唐伯虎点秋香，都很好看。
他演的我大多都看过。谢谢。来，我们一起点点赞，家人们，谢谢谢谢朋友，谢谢，感谢，欢迎浅浅，欢迎。我们灯牌黑的一起点亮一下灯牌哦，谢谢空空喵友，谢谢。哎，今天怎么没有见千亿哥哥呀？没有，我是想欢迎你来着，然后读成了谢谢，我每次都会把欢迎读成谢谢。今天咋没见到我们的千亿哥哥呢？大话西游啊，鹿鼎记我好像没有看过，有空我看一看。对，大话西游也好好看哦，都被大话西游给洗脑了。洗什么脑呢？耶呵，我的至尊宝有一天会骑着七彩祥云来救我。谢谢瑟瑟发抖，谢谢。我觉得大部分主播都会看错我的名字，为什么呀？就浅浅啊，悲剧，我不觉得是悲剧呀、啊。我觉得是一个美好的开始啊。毕竟每一个人都会有情节，没有情节这一辈子怎么能说是完美呢？就像我们唐僧还得遇到女儿国国王，没有情节的人生怎么能称之为人生呢？这是什么歌呀？我换一首，听个我可以吧。女儿国国王是悲剧啊？也不是吧。小鹿会唱歌吗？会啊，我唱歌很好听的哦。在一起，你们都互相认识。谢谢独宠范范，谢谢。你俩好肉麻哦。俩好肉麻哦。下得好安静。Hello。啊，为什么呀？嗯，才一局吗？还是你有什么想玩的？可以，那我输了，我唱歌，你输了，你跳舞。可以啊。好吧，来吧，整一局啊，出卖吧。第一次有人喊我青青啊，大多人喊你云云吧。我差点唱歌了。要多和大家说，我可以，我陪你。这三个字很暖，很暖，很暖。我可以哦，有我在，我陪你，我想你。我不要跟别人不一样，所以我要叫青青啊。浅浅是不是女孩子呀？感觉你很像女孩子耶。讲的话好像女孩子、欢迎范范，欢迎宠宠，欢迎水玉恩安，欢迎，谢谢可惜没有如果，谢谢，感谢独宠的关注，谢谢。我多想，哦吼，这谁回来了？
欢迎远光哥回来，谢谢小歪，谢谢。对，我是女孩子，我就说嘛。果然，谢谢结局的棒棒糖，谢谢。感谢结局，谢谢。欢迎笨笨狗，谢谢水原安，谢谢。又再一次和你，小鹿还真信，这有什么不信的？你说我变性啊？骗我有好处吗？有好处的话，那大家都骗骗我。这样子你们有好处的话也挺好，不要骗我，没有好处嘛，没有好处的事情不要做，对不对？欢迎九蒙子，欢迎新进来的所有朋友们。请大家听个虚尽欢嘛，人生的一虚尽欢。谢谢我们远光哥哥，谢谢。像我啊，你看谁都像我。嗯，我在想古人用的那个手帕，我感觉并不能吸水。好安静啊，应该说小鹿好温柔哦。怎么能说骗你，我只是顺着小鹿说了。嗯，我们不要一拍两散，打架喽，打架喽，家人们往前坐坐哟，打架喽，陆叔叔打架喽，我跟春花打架喽。哦，千玉哥哥来了，千玉哥哥今天是不是睡懒觉了？睡懒觉了，今天这么晚，谢谢我们千玉哥哥的花开浪漫。打架你要凶一点，打架了，快给我打，给我坐对面，让陆叔叔赢一把，烦死掉了，老让我输，什么意思？小鹿念你好多遍了，这个庆云是谁呀？搞得你跟大家很熟一样，为什么我感觉我第一次见你？大家都认识你啊？正在吃饭呀？啊，还有两秒钟了呀！哎，玉飞哥哥没有掉，这局没有掉，这局没有掉。谢谢我们玉飞哥哥，我还挺不喜欢，挺不习惯玉飞哥哥偷塔的呢。我们玉飞哥哥不刚了，谢谢我们玉飞哥哥，谢谢，感谢我们千玉哥哥，谢谢远光哥哥，谢谢随缘啊，谢谢，这次提前了一秒，厉害，999了，其实更凶一点好一点。我本不是一个凶的女孩子。好吧，那我就唱一个，唱个歌吧。好，哎，给大家唱首歌吧，唱一首《巴山夜雨》啊，送给大家啊。送给那边歌，送给家人们，谢谢你们帮我冲冲冲，冲冲冲！欢迎模范生，冲冲冲，没成功。是那山，只是有了季节的变换。
谢谢，喜欢就好，欢迎老张哥。现在小鹿也是特别优秀的，跳舞很好看，我想看小鹿跳舞都没看到，下次再看吧。好，下次再看。谢谢那谢 谢阿光哥啊，谢谢你们家哥哥，拜拜。谢谢，拜拜，开心快乐。拜拜呀，我们家怎么今天这么好，都送医药费了，太好了，我们家哥哥们都太棒了，太棒了，帅。刚老毕竟一直刷那是一直刚那是莽夫的莽，这个字我认识。想想谢谢阿光哥哥和玉飞哥哥，谢谢过去送了药费，谢谢，欢迎我们青衣哥哥呀，欢迎，中午多吃点。欢迎阿光哥哥，欢迎，好听吗？对面的音好高啊，好高。我们春花小姐姐的音色好高，小鹿家哥哥们都好帅气，好听啊，哦吼。好听的。没有你，风雨诉悲情。等下次小鹿去好声音唱歌，你们要给我投票，知道吗？看了一下春花啊，那小鹿笑得好开心啊，看吧。看吧，没有关系的。我也经常看那个唱歌主播啊，就是想听歌的时候就听一听。就今天吧，我不。今天阿光哥哥没有在前面，还挺不习惯呢。拉长的门面，欢迎婉儿，欢迎。这首歌好听吗？我对你太想念。那爱过的心还在祈祷再见一面。来，往前坐。欢迎金谷宝贝，看这里，怎么啦？谢谢金谷的灯牌，谢谢。光哥自节点，完了被点名了，谢谢拉贝，谢，感谢拉贝。欢迎别叫我，欢迎。我最近有一点点的小紧张、小压力。把我来看你了，欢迎你哦。
最近有点小紧张小压力。我准备这周，今天不是星期天吗？我准备下周，就是过了今天的下周，紧张啥呢？我一直说要准备户外嘛，对，我之前还是很有信心的，现在感觉有点没底气了，因为现在我的人气直线下降，我怕做不好，怕做不好，怕到时候稳不住，刚给小鹿撑点面呢。我准备下周就开始是到树林里跳小鹿乱撞吗？云光哥你不要拿我开心哦，我到树林里给你们飞一个好不好，给你们飞一个，我有社恐啊，就很紧张，怕做不好，怕那个人气上不去，然后给你们丢脸了。小鹿一直在想着要做到那个十万加的人气，我的天。就在北京啊，就在北京。我一开始肯定不会选择人太多的地方啊，我害怕啊。我还没有选好场地呢，但是应该八九不离十了。然后我们在北京的到时候可以来啊。哎呀，算了吧，第一场还是不要了，我太紧张了。怕做不好。谢谢雨飞，欢迎雨飞，欢迎。还没有定好哦，还没有定好哦，还没有定好哦，大家不要急，不要急。等小鹿先那个打个头阵，打个头阵，害怕，害怕。害怕。这样到时候你们都在的话，我的天，我紧张死了。哎，我们榜上的有多少是在北京的？我知道玉飞哥哥离北京不远，远观哥呢？还有千一哥哥呢？千一哥哥在很远，不在北京。我们阿光哥哥离得近不近？树林不是小鹿的家吗？我在呀、啊。哦，史蒂夫在呢。人生第一次千里之外，我知道，怕什么千里之外呀？现在的那个交通这么发达，在大兴啊，大兴好像还好，在机场那边是吗？广东啊，北京欢迎你们，谢谢我嘞，谢谢。到时候大家可以来现场看，然后呢怎么说呢，看看现实中的小鹿，不要被吓到啊。我跑到北京估计你也跳完了。没事，不用刻意啊。对，有机会的，做户外的话我肯定要坚持坚持的，因为现在都很难，都很难。千里之外，我拿我眼睛看。娘子别紧张啊。小鹿在北京，我一直都在北京呢。紧张哪不紧张，没经过什么大事情哪能不紧张呀。任一面到北京，傻子都被捅节俭了，还好吧？
到时候比试案头前还是漂亮呢。嗯，一般都会比相机里好看一些啊，因为相机会把缺点放大，也会把优点放大。现实中的话就更温和一点。江西老表加油啊！好嘞，去的兄弟们记得带上麻袋呀，你们不要这么喊人家哟，我喊保镖的哦。我带三保镖，不要吓我，我带保镖的。你们这样子好吓人呢。欢迎假如，欢迎。我带保镖。带佩奇啊，我怕佩奇一个人扛不住我。我怕佩奇一个人扛不住我。一定要带保镖！哎呀，别乱讲！相信大家都是很乖很乖的。现在怎么真的会把小鹿扛走呢？也就是开开玩笑啊。再退一万步讲，咱们大北京的治安是非常好的啊。就算真有人拿着麻袋来扛我，那我们北京治安也不允许，对不对？是的，是的，非常好啊，是非常好的那种。这是因为我有去了那么多城市啊，这个城市是最厉害的，真的。大家，在北京的应该都知道，就是怎么说呢？把东西放在外面别人都不敢拿的那种，我都不会拿，不是不敢，因为没必要，没必要，对不对？小鹿给自己壮胆。哎呀，哎呀，小鹿会凶啊。对呀，我那么凶你们敢吗？最近飘花絮，风不太好，空气不太好，对，要飘很长一段时间，飘特别长一段时间，这段时间都是这样，属于朝阳区那边最好，都一样啊，我觉得都差不多。奶凶奶凶的，那不是，女孩子真的就是母老虎啊。这为什么那么多人说女孩子是母老虎？对，爱过敏的季节。对，我的天，我就是要被过敏死了，太难了，天天过敏。这种季节还有夏天是我最容易过敏的季节，因为我实在是太敏感了。欢迎旧情话，欢迎，别吓他呀，没事，我也不是被吓大的，没事。家人们使劲吓我吧。大不了吓哭了，晚上我躲被窝去。欢迎流年失水，流年失水，你的灯牌黑掉了哦。吓大的，我不是被吓大的，放心好了。母老虎也要把它扛走啊，你们就拿我开心哦。让我开心哦！欢迎四徒弟，欢迎，欢迎，欢迎！谢谢我们千羽哥哥的灯牌，谢谢，感谢千羽哥哥，欢迎旧情话，欢迎灯牌都黑掉了，可不可以点亮一下耶？好久不见，对呀、啊，你的灯牌都黑掉了，点亮一下吧。灯牌都黑了，爱情啊，不称职，快出来！嗯，你怎么突然间说到爱情去了？佩奇呢？佩奇在的呀，佩奇去上课了。你们想看佩奇吗？喜欢佩奇。
姐，这是语音识别呢啊、哦，打错字了是吧？我也经常用语音识别，我也经常用语音识别，确实不太那个，不太准确，俺普通话不标准，打字都不乐意打。再见一面。佩奇不会与你走的，为什么呀？哦吼，欢迎风楼哥哥。俺出去反思一下，去哪里？就给我站在这里反思，给挡了还出去反思，信不信揪你耳朵？揪你耳朵，揪起来反思。哎，你知道了一下，这么漂亮，欢迎郭生，欢迎，谢谢梦想成真，谢谢，欢迎玲玲，8万了，大家想看什么舞蹈呢？给大家跳个舞啊！谢谢玲玲，谢谢。玉飞哥哥有没有想看的舞蹈？感觉你好久没点舞了，最近没有喜欢的歌吗？我们风楼哥有没有想看的？来，远光哥有没有想看的？我们千亿哥哥有没有想看的？我们阿光哥哥有没有想看的？有头戏啊？没有啊，我是脸身上有点过敏啊，痒哦，才会动不动碰碰脸。虽然我知道不能用手，快，有没有想看的？给个机会，看你就够了。哎呀，干嘛看月亮嘛？好哟，谢谢月球的雨，谢谢。感谢月球的雨，那给大家跳个桃花笑吧，好不好？可可爱爱的舞蹈送给大家，祝大家笑口常开，好彩自然来，桃花运连连。然后祝大家周末愉快，每天都开心一点，开心一点，这样子就可以给小鹿点赞了。点点赞，送送小送送人气票。我要归心太早，燕儿它也是兄弟代表。心飘摇，海绿了芭蕉，管它雨大风吹也潇潇。花枝惊鸿也会凋，少年的心儿永不老。金雪相闻，黄发吹飘，我要划着桨儿水中摇。
好不看好不好看。来，我们好看的会员，会员表情包走一波，我们会员们一起走一波表情包了。啊，表情包要常用啊，我都没有看到。嘿嘿嘿嘿，我的猫真可爱。谢谢我们风楼哥哥，欢迎新进来的所有朋友们。人呢？这跳完我回来，咋感觉没人搭理我啊？生气。醒过来，什么意思？网上的都睡着呢，这个点都犯困啊。啊，这样子吗？睡觉的点是不？有什么午睡的点？送朵花给你啊，好啊，陶醉在舞蹈里。那有没有睡醒的？就剩下游客了，这样子吗？那都醒醒吧，醒醒吧，打架了。Hello， 你好。你好，你好，谢谢夸奖，你也好好看哦。大家需要刺激，来醒醒啊，打架喽！小姐平时怎么玩？我这刚解封，就尽量别那个啥。跳舞吗？不能乱跳了，随便只要一跳我就抬走，一跳我就。你是不是没有舞蹈权限？有舞蹈权限。哦。那玩什么呢？可以玩什么？玩你家人。卖个萌吧，撒个娇吧，简单点。那么可爱，好，那我们闭麦了，闭麦了。身材好又可爱，这才是微胖。老师我胖，来说我胖的朋友们给我出来一下，这才是微胖女孩。当然我没有说对面小姐很胖啊，就是说微胖女孩啊，肉肉女孩。关注了，好自觉呀！我也没有喊你们关注啊。远光哥你好自觉呀，你今天关注太多了吧？铁路可以再胖一点，不可以，不可以，我太胖了。刚进来不是你妹妹吗？你走开吧！谢谢星空舞，谢谢，感谢星空舞，走开！欢迎一舞倾城，欢迎千玉哥哥回来，欢迎钱多多，必须关注啊！这时候的自觉性就很强哦，你，我没有见过你这么强的自觉。自觉能力，欢迎诸葛亮，欢迎，谢谢满月星空舞，谢谢，来我们家一起众筹一下喽，也众筹一下了，谢谢无忧，谢谢，身材更好啊，可以过去点点关注啊，谢谢我们远光哥哥，谢谢，感谢我们远光哥哥，快，我们一起众筹一下，等我一下，我手机没电了。谢谢我们史
史蒂夫，谢谢。来，我们有条件的往前坐一坐。我拿个手机看一下我血条，我看看我输了没有。你是在月亮上吗？对的。来，我们家加加油哦，加加油哦。哦吼。加加油，加加油，冲冲冲。欢迎我们千玉哥哥，欢迎。谢谢我们千玉哥哥，谢谢我们，嗯，谢谢我们史蒂夫，谢谢。如何送花给你？你问我，我问谁呀？谢谢，谢谢我们，嗯。这个人的名字好搞笑啊！欢迎球球，欢迎。哦，来，我们家还有30秒，我们一起守个塔吧，一起守个塔，打架了，都醒一醒哦，打架喽，打架喽，打架喽。欢迎安妮，谢谢安妮。打架哦，醒醒哦，醒醒哦，欢迎我们风楼哥哥，快醒醒，都打架了。陆叔叔又来了，哎呦，玉飞哥哥醒了。玉飞哥哥你一直都在呀、啊、我以为你睡着了呢。谢谢我们玉飞哥哥，感谢我们玉飞哥哥，谢谢我们远观哥哥，谢谢史蒂夫，谢谢钱多多，谢谢所有一起帮忙的家人们。萌妹妹撒萌妹子撒娇，好了，欢迎品味人生，我开麦喽，小姐姐。好的，你放个音乐吧。嗯，好，就是你们要的那个什么音乐啊？我放个什么？不就是撒娇巴黎？那要什么音乐来着？我不太。那个音乐已经，我这边已经没有了。那个音乐是个英文的名字，这个吗？对对对对对对。好来，好甜，我们高速上啊！你在开车啊？那要注意安全呀！一边开着车，瞅一眼，呀！小鹿要输了。哎，等等，对。来喽！哎呦，还可以放大。这边一句都没有听见哟，听不见声音吗？对，现在才能听见。现在好卡好卡，小姐姐。我卡是吗？嗯。哦。超卡。好，我调一下吧。超级无敌卡的那种卡。是吗？行。好。我们一个字都没有听见。那要再放一点好了吗？啊，现在好一点点吧，好一点点，一丢丢。嗯。我这边卡吗？现在好了，现在好了。
听到了，现在可以了。要不轻唱来个？该说了，你就不用放音乐了。对对对。没声音。我，你最好了。哦，我听见一点了。要嘛，求求你啦，好不好嘛？好。好，好，可以可以，辛苦了辛苦了，拜拜拜拜，哟吼，我也没听见啥声音哎，很勉强，但是小姐姐努力了，很努力给大家听了，不会我以后做户外也是这样吧？对面小姐姐是在户外直播的，然后没有声音，不用喊了，我过去听，你走。你走吧，你别回来了，跑这么快呀、啊、问一下有没有人知道叫什么名字，你过去吧，户外网络不是太好啊，对，户外网络不是太好，就听不太清，我也听不太清。欢迎平凡人生，谢谢我们玉飞哥哥啊，开着车呢还护着我，我还以为是睡着了。那我们阿光哥不会睡着了吧？今天好安静哦。欢迎猫猫，欢迎新进来的朋友们。我今天好早就直播了，我今天十一点。你们都还没醒呢，你不是关注了吗？都安静啊，哎，一个愉快的周末嘛。周末的话，我也喜欢清静啊。那和小鹿是个主播，我不能太安静，因为我不是颜值主播。我要是颜值主播的话，我就安安静静的坐在这里了。奈何小鹿是个才艺主播，还得会说话，不会说话的话完犊子了。等以后小鹿做个那个才艺主播，我去弹琴，等我有机会，我有精力的话，我再开个号，我就在直播间弹琴，一句话都不讲，就给大家听琴声，想清静，养心，给大家净化一下。这脸真好看啊，谢谢。开几个小号啊。没有粉丝、啊，谢谢我们千一哥哥，谢谢。有机会了，小鹿会弹什么琴啊？之前学过一段时间的钢琴，然后没有学了，然后现在在学古琴。我立誓要把古琴给学好。等小鹿那个。差不多了，有时间了，舞蹈学的差不多了，我就开始给大家听琴声了啊。笛子会吗？我比较喜欢古琴啊。二胡也不错，二胡也可以。期待啊，好的，大家期待一下。望夫想，我喜欢你这句话，贼旺。不仅旺夫啊，跟我认识的人都旺。欢迎孤意孤影，多才多艺，也是生活中的一点那个乐趣。二胡会把人送走啊？谁跟你讲呢？二胡听起来真的很好听的，我喜欢听古筝，那你是没有听过古琴啊？
能听得懂古琴的人，能喜欢古琴的人，都是比较很沉稳很沉稳的人。对，因为确实古琴比较那个冷门啊，也不是冷门吧，就是一般人可能欣赏不太来。当随着年龄的增长，你会觉得古琴真的是我们民乐里最令人就是能弹到人心底里去的一个乐器，毕竟它有着千年的历史，也是我们的世艺之首。剑吉言，来女人请啊，女人请今天跳过了，下次小鹿带你们听一听啊，你们肯定会爱上的。对，古琴是最具有文化历史代表性的。记得春晚有一次也是用古琴排了一个节目，很惊艳。欢迎绽放的花，欢迎。饿了，你们都吃下午饭了吗？今天人这么少，对呀，小鹿人最近都很少，忧伤了，有点忧伤，肯定是我哪个环节出问题了，有没有做得好的地方？古典文化有前途，不管有没有前途吧，有一个自己喜欢的东西就好，有人懂得欣赏就好。欢迎武林盟主，欢迎直男。这个直男还是一种还打上备注啊，这样子给自己上个保护色，然后说的话别人就会理解你，没事，直男嘛。欢迎浮屠，欢迎。好饿，我要去吃饭了，家人们，我得下播了，今天播太久了，我好早就播了，陆叔叔要去吃饭了，有一起的吗？陆叔叔要去吃饭啊，好，拜拜了。那么快啊，都等不着急的要去看今天你们新关注的几个小姐姐了，是不是？谢谢我们玉飞哥哥，感谢我们玉飞哥哥，谢谢我们风楼哥哥，谢谢我们永光哥哥，谢谢我们千一哥哥，谢谢我们阿光哥，谢谢史蒂夫，谢谢今天所有一起给我占榜的家人们，谢谢。被发现了，不跟你讲了，陆去吃饭了，去吃饭了，展现你的魅力啊！拜拜，晚上见，家人们。